在北部来讲，实际的情况，那个时候是农业社会，那么在饼店来讲，产品不是那么多。以前的产品就是红包啊，人家要拜拜的，红贵、花贵那些之类的。那么因为经济比较好啦，那么各方面这个社会变迁进步，那么北埔现在的很出名的就是蚵仔饼、番薯饼，所以这两种产品就是我祖父蔡坤秀，他因为那个时候的番薯啊，是大家生活比较困苦，番薯产米煮饭，番薯饭，所以因为这样子，久而久之，我的那个祖父啊，就觉得这个番薯可以做食品，做饼，所以他就研发了番薯饼。所以北埔的番薯饼就是我祖父他发明去研发出来的。那么我的祖父呢，他的女婿呀，就是现在的龙岩就是他的外孙，我祖父的外孙。他由我的祖父传承下去，所以现在呢，他是北埔龙岩饼店，他是很有名的。那个张忠文啊，这个人啊，很聪明有智慧，他是在各方面宣传也好，是这个做这个制饼也好，他都有他的一手。那么，因为我的祖父传到我太固执，我不相信那个宣传，所以那个新闻界要来采访，我都拒绝。我说这个食品呢，就是真根实料，只要它的品质好，当然就会受到社会的肯定。但是很不幸，现在的社会的人呐，都搞宣传，一窝蜂的宣传好，一窝蜂就去买，不管它好吃不好吃，就是现在最坏的人性。那么到了我爸爸第二代，北埔的饼店第二代，就蔡金强，他是那个研制麻饼，肉饼，还有那个圣经汤，那个花生米泡糖的有没有？那之类的冬瓜糖之类的吉饼。那么到我这一代，可以说是第三代。那么我就研制擂茶饼。把擂茶合并进去。所以擂茶里面的原料有很多种核桃之类的，芝麻这样。那么严格讲起来，现在的我的擂茶饼，现在要讲怎么好，没有实际了，因为我说起来了，不做了。为什么又说起来？我的2个儿子不干，他一个月在工厂上班有4、5万，最少也有3、4万。这个饼店那个时候啊，一个月赚2万块都没有那么容易，所以说他2夫妻去工厂上班，最少有7、8万。这个一个饼店要赚2万块也不容易啊，所以他就放弃。那么当然，这放弃之后呢，我就觉得我祖父2、3代传下来的，假如说起来的话，好像很可惜。但是不得已啊，我年纪70多岁啦，那个要请一个工人来帮忙，有1200，那么1200请他来，
它的产量没有办法付他的工资嘛，所以考虑干脆就收起来。北埔的这个饼店，人家说地人活都有，因为现在北埔的这个环境，旅客现在是礼拜天、星期六来这里。来这里的时候呢，那个游客就在那个老街站那转。我的饼店是在这下面，客人没有办法下来，所以在地理上我们就输了一次，所以干脆收起来。说实在，我2个儿子，他都会做，只是那个设备我都给人家了。比如说是那个机器各方面我都给人家，都免费给自己的朋友。现在要做起来的话，要从头做，也没有那么容易。大约在什么年代？那个是100多年了，日据时代。那我的祖父呢就在峨眉，峨眉就开饼店，然后才来北埔。我的祖父呢，他那个新竹那个新福村，你知道吧？我知道。他的老师傅和我的祖父是同一辈的，那个手艺差不多。那么至于我们做的肉饼，以前的肉饼比较软，到我这一代的话呢，就比较硬酥，脆脆的。以前的就是太软，就掺面粉；太硬就掺水。那么到我这里就不是，原料一配合，不用一滴水，所以那个产品就很好。那么有些像那个老街那个有的还是本来的面貌，但是现在有的已经改建了，所以北埔慈天宫那个旁边的角落，那还是古老的房子。习俗北埔的习俗都是，因为我们是乡下，人情各方面都很忠厚，所以北埔乡的人都很慈祥。每一个村之间和村都有联络。那么村长也好，9个村长，你刚才去访问那个是洪景，他是北埔9个村的召集人，可以说是村长的年会会长。他这个人还不错的。这个我们福德宫他是我们的主任委员，为人很平和，很亲切，做事情也蛮有魄力的。所以我和他是几10年的朋友。我当义警分队长，他就是我的干事。所以现在我们到现在为止还是情谊各方面都很好。那么北埔乡的9个村长，我们都认识。那个我们现在的讲难听一点的话，都市的人隔壁邻居他都不认识，有没有这个？一定有，你有印象一定这样。你在几楼，或是隔壁，从来都不打招呼。但是我们北埔是北埔9个村，你只要去北埔，看到哪一个人他都认识。但是说实在，有些时候讲不出他的名字，但是很熟悉，人家一定会打招呼。这是我们北埔乡的村与村的这个村民的这个和爱相处的特色在这里。北埔乡所以说只要是某一家有做那个娶媳妇也好，生日也好，大小事情大家都会关心。假如说我们北埔乡一个人娶媳妇，最起码来讲
一定有30桌以上，甚至100多桌。我在我的记忆中，在城市里面要娶媳妇，最多还是20-30桌吧，可能是这样子，那就是表示他的人情联系各方面没有乡下那么亲切，那么融洽。所以我北埔乡一个人要做事情，一定最少30桌，最少来讲，100多桌、50-60桌平常。所以这个就是北埔乡的乡亲的言语、情爱都是互相团结。